我洛河门世代炼丹试毒，你若是不怕，女孩子家炼丹试毒多危险啊！不如找个人一起双修，岂不美哉？是结丹中期，没有嗜血天魔阵，我对付不了你。会土遁术的小辈，既然遇到了，你这条命就留下吧。师兄，救我！师兄，此人来自宣武国双修门，他知道我身上有一枚天离丹。如果师兄能救我一命，他可救不了你。你身上当真有天离丹？此人与我同属火焚国，即便是个狂徒，落在他手里，总比落在那宣武国结丹期修士手中要好。成品天离丹我没有，我这里只有一个半成品。洛河门的天离丹没有成品，都是半成品，只需用半个时辰祭炼。因为天离丹一旦成品，必须在1个时辰内服下，否则效果大损。啊哈！想去火焚盟找援兵，先问老子同不同意？我不是他的对手，若要破局，只有一个法子。师兄，这是火焚国的方向。从大阵被破到现在，大约3个时辰。抛出远迎7瞬移，不顾一切前来报讯的时间，火兽必定已进入宣武国边境。游戏该结束了，就是现在。这是。这火兽不是被锁国大阵封住了吗？快停下！我们应该去报讯。他们已经知道了，不用你操心。不好，被发现了。此人看似是筑基期，却连用3天土遁术横穿整个火焚国。火焚国一国之力都难以抵挡的火兽，他究竟计划如何摆脱？师兄，这是修魔海。我知道。穷凶极恶的修魔海内，说不定有人能阻止火兽。而且修魔海相当于几千个火焚国那么大，浓雾弥漫之下，即便是火兽想找也难以寻觅。师兄，我说的对不对？本想避开的修魔海，最终竟成了唯一的破局之法。阴寒凛冽。修魔海就仿佛是一块冰，与火焚国的燥热成为鲜明的对比。万物相生相克，这阴寒属性的无物恰能制住火兽。当务之急是开辟洞府，尽快结丹。只有结丹成功，成为元星旗下第1人，才能在穷凶极恶的修魔海内生存。传闻修魔海内经常有凶兽出没，修士大多不讲道理，实力是唯一的武器。而且
而且这海内女修不多，一旦发现女修，除非有强有力的靠山，否则下场凄惨无比。滚出来！放！筑基中期，他们有3人，师兄，我们快逃吧！小子，此地是我斗邪派势力范围，10枪，把你身后的女修留下，否则的话，顾子。 他们怎么？你刚不是说修魔海只尊强者，不讲道理吗？你刚才用的可是死咒术？ 死咒术，我曾在洛河门藏经阁读到，上古时期，魔道有一种最为歹毒之功法，欲练此功，需集3气归一。第1气为阴气，也就是女子元阴，以采阴之术积累阴气；第2气为死气，第3气为杀气。3气合一，经历九死一生后，生者可初步掌握，但据说最终大成的几率。 几乎等于0。效果虽然类似，恐怕这死咒术只是对极境进行模仿罢了，正好用来掩盖极境的存在。待天离丹炼成，我跨入结丹期后，自会放你离开。不过若你动其他念头，休要怪我。此人比这些修魔海中的恶徒更加可怕。 废弃洞府，修魔海山石奇特，每一处都坚硬异常。咱们还是另寻他处吧。 身时，竟可同时控制这30多把飞剑。这阵法有些普通。 只能抵抗住筑基修士。这洞府我打算长期驻留，若是被人破阵闯入，我大可一走了之。至于你，生死靠自己。3连，坤6段，震养鱼，艮覆碗，离中虚，砍中马，对上缺，巽下断。
在共有214座阵法，我用精兽兽骨布置的叫九离尸骨阵，目前只能发挥3层威力。若想阵法更加牢固，需要更多灵兽兽骨。你先。看这洞府的情况，以前有修士在这里修炼过。师兄，我是现在为你炼制天离丹吗？你炼制的丹药，我不敢吃。师兄对我有救命之恩，你要如何才肯信我？我需要你交出魂血，但我不会太为难你。你只需在我结丹前，为我炼制足够的丹药，待我结丹后，自会送你离开修魔海。所有的材料都在这里，你看看可炼制出什么丹药？这是黄木根，还有蛋黄草、天灵草。师兄，这些东西我可以随意使用，是吗？我只要成品丹药，至于过程，你可随意。师兄放心，这些材料我大约可炼制增加修为的黄灵丹300粒，避毒丹50粒，还有别的各有功效的丹药。师兄，你看这魔血藤，这是炼制天离丹的主味药物之一。只是炼丹需花费大量时间，九离尸骨阵怕是坚持不了那么久。我今日会外出一趟，搜寻兽骨来加强防御阵，少则3日，多则7日，定会回来。那战神殿的炼气术，同样也需要灵兽头骨制作反应炉。师兄，可否再帮我寻一个炼丹炉？我随身携带的丹炉只可炼制普通丹药，以往天离丹成品的祭炼，都是用门派内的天地熔炉完成的。这是蛟龙。说好的3天，这都10天过去了。开阵。以他的骨头来布置九离尸骨阵，够不够用？有着蛟龙骨做阵眼，阵法一旦开启，结丹期可困住数日，即便是元婴期也可阻拦1、2。这阵法已经不能叫做九离尸骨阵，应该叫九离龙蛟阵。等等，这是蛟丹和龙髓。蛟丹是天然丹药，有利于疗伤恢复；龙髓是至宝，可用于增强灵力。其他的就交给我吧。
现在可以着手准备结丹了。这回看你还往哪儿跑！我出去一趟。师兄，等一下。修魔海内危险重重，这蛟龙皮刀枪不入，百毒不侵，我便自作主张加工了一下，以备师兄不时之需。师兄如果觉得我有别的心思，大可投入洞府之外，用来加强法阵。一件够了，那件你留着。最近他每天都在闭关，可结丹期恐怕没那么好度过。火焚国几千年来最快结丹的修士，结丹还用了30年。你练功到了瓶颈，修炼死咒术的人需要采集女子元婴。若是他，我只答应为你炼丹。若是我死也不会从命。这蛟龙头骨怎么会是这个颜色？蛟龙一身是毒，这骨头变成紫色，不足为奇。这蛟龙体内蕴含剧毒，自身为什么不受影响？这蛟龙生前体内都是毒素，血肉、骨头、五脏六腑，甚至连唾液都蕴含剧毒。自然不会受其影响。体内都是毒素，既然我的身体无法承受寒气，那么就让身体完完全全变成寒气。如此一来，自然可以承受。我结丹之日，定是送你回洛河门之时。前13股堆满了灵兽尸骨，唯独这14股空无一物，只有这仿佛连灵魂都能冻结的阴寒之气。现在最多只能下山到这里，若再往下，不仅是身体，即便是灵魂、神识，都会被瞬间冰冻。三丹不融合，使不出骨。春去秋来，火焚国的火兽之灾最终被四级修真国彻底化解，而火焚盟与宣武国的战斗一直在持续。渐渐的，火焚盟站稳了脚步，在双方互相妥协后，最终稳定了下来。而对于正在一心修炼的王林来说，他所修炼的黄泉生窍诀，因为天运珠的原因，再加上产生了极境，
他所经历的难度，可以说前所未有。真正的劫难，只差最后的2记冲击。不过这最后的冲击，我并不是十拿九稳。一旦失败，丹佩会立刻碎掉，只能从头再来。是寒气。难道这冰焰就是黄泉生窍诀的精髓？黄泉之炎。 没想到，14股的灵兽尸骨，居然在地底深处。如此多的灵兽头骨，若能炼制成炼气术最重要的反应炉，岂不是能将它飞剑升级？这反应炉的制作难度远超想象。 我就不相信，这么多灵兽兽骨炼不出一个反应炉。就此，可惜，这是一个9品反应炉，费了这么大力气，居然还是没炼出顶级的10品反应炉。罢了，也只能用它了。黄林并不知道，即使是战神殿炼气殿的殿主，也仅仅只有一个6品反应炉罢了。他用着难得的9品反应炉炼气，将事半功倍。去吧。
空血楚国新生。你把它吞了，我以后住哪儿啊？进去。离我的新生只差最后的天理丹了。此处便是修魔海内998城之一的南岛城。如今这里被诸天教、灭魂门以及天一道教3派联合执掌。想要什么？一起拿，什么都有。这是什么宝物啊？这是个防御手镯，叫雾生花，法术效果如梦如幻，女兄们非常喜欢。我炼气宗的秘术探查修为不应有失啊，但这人怎的呼的是结丹气，呼的又是筑基期大圆满？哎，请问前辈需要什么？贵阁可有炼丹炉出售？前辈，放眼这南斗城，若说炼丹炉，恐怕只有我这炼气宗一家有售。还请随我上2楼。请。您再考虑考虑。咱们现在买2送1，有优惠啊！如果还不满意的话，你看看这个。管事，这个情况，炼气阁分3层，第1层的火气是凝气气，第2层竟是筑基期大圆满了。那么楼上的第3层，岂不是有结丹气坐镇？道友，这是以修魔海深处的青钢岩与玄武晶融合，炼制了7749月的清玄丹炉，品质是3品。李木婉曾说，这炉子唯有达到4品以上，才能确保天理丹不会出现太大的变故。想必道友是要炼制珍品丹药。这是以修魔海内的99支下品灵兽内丹融合在一起炼制而出的百兽灵炉，以它炼制丹药会有很大的几率吸纳灵兽丹气。这丹炉竟在封印的状态下还能渗出灵气，若是打开封印，恐怕灵气立刻就会冲天而起。这百兽灵炉品质已然达到了5品，此前斗邪派亦看中此炉，只是他们一时银钱周转不过来，一直未曾前来交钱取货。什么价？上品灵石10万块，或者你也可以拿出差不多价格的法宝。这丹炉确实贵到了极点，难怪斗邪派也一时凑不出钱来取。道友，不如你换一个。之前那个清玄丹炉，价格才1万块上品灵石，同样也能炼成不少灵丹啊。蛟龙皮甲，哎呀，是中品灵兽蛟龙之皮甲。这种东西你有多少？多少能换？如果体长1000丈以上，1整张可换。哎呀！哈哈哈！这百兽灵炉可算是脱手了，都怪那斗邪派，没钱买还到处说他们预定了，搞得全城都没人敢来买。这人既然拿得出这样的蛟龙皮，
想来也是能守住那宝炉的吧？这蛟龙皮幻物定会引人注目，不过这也是无奈之举。若是拿出那灵气液体，恐怕后患更甚。刚在2楼时，就一直有人暗中窥探。除了我留下神识的那个，对方还有3个结丹修士同行。长老，换那百兽灵炉的筑基修士刚刚出城。雕虫小技！刺激的威力开始了！交出炼体阁内购买的法宝，否则这是什么飞剑？若不是我刚躲得快，没有刺中要害，恐怕今日就要送命于此。这样锋利的飞剑世间极少，这小子身上必定有更多的宝贝。若只是1个结丹修士，我也有一拼之力。可是3个结丹修士，